我把媳妇给您送回来了，咱别一吵架就往家送啊。那我管得挺忙啊，动不动离家出走。什么态度你？来了，哥。哎呦，谢谢妈哈，几点多反正就。哦，对，姑爷，啥？您操作一下试试。哟，这晚上维修还真不错啊。如果他不听话，您就吹；如果再不听话，你就继续给我打电话。晚上我给您大修。这个让您受委屈了，这是给您的精神损失费，自己补补啊。谢谢妈。那妈就先回去了啊。那妈再见啊。你还不快给你老公送洗澡水钱？你回去了。那妈再见。小别胜新婚嘛。妈不耽误你们了啊。那妈慢走啊。